对你尊重，呵呵，表面现象吧。能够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小四，龙哥说了，你也可以留下来当学徒，以后好好学啊。行，谢谢师傅，我这刚入职没什么经验，这是师傅赏我饭吃呢。小四，说话这么客气干嘛？咱两家都是娘的邻居了。谢谢你师傅。你好好学，学会了我给龙哥申请给你转进涨工资。哎，师傅，龙哥是谁啊？耶，就那个。抓紧一下进度啊，下午客户过来提货，别耽误事啊。那个师傅啊，我想问你个事啊。什么事啊？就是我来我们工厂已经三个月了，就是那个转正的事。嗯，我看你技术也学的差不多了，这样吧，我去找一下龙哥说说你转正的事。谢谢你啊师傅。谢啥呀龙哥，先是来我们这里都是三个月了，技术学的也不错了，是不是客户给他转正的事？阿涛，凭咱俩五六年的关系给你徒弟转正，最不叫事，但是小事不行。为什么呀？其实这人也不错，平时对我不欠尊重，而且手脚也麻利，做事也勤快啊。对你尊重，呵呵，表面现象吧。龙哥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阿涛，你看，小四刚来一个月的时候给我送的，托我给他转正的事，我给推脱了。这也证明不了什么呀，顶多就是小四有上进心了。阿涛，你就是心太善，拿出真心对人家，但人家并不这么想。他最不是上进心，他是反心，自由会为人处事，想不到圆滑用错了地方。你想太多了吧？你听，龙哥，阿涛又在玩手机了，我帮你盯着呢，你放心啊。阿涛有什么风吹草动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我让他盯着你，他还真盯着你，真是你的好徒弟啊。他自以为自己做得像针通机一样，那他没想到的是，针通机可以编织粗细不同的圆形绳子，但编织不了弹力绳子，不能鱼跟熊掌兼得。龙哥，我感觉小四没一两年他是学不会了。我也是这么觉得。